据独孤皇后和杨戬解法后的独孤伽罗总是给人坚定正派的印象，直到夫君登上皇位，剧情竟然整个急转直下，原本一直很懂事的女儿丽华直接和他反目成仇。我儿本是皇帝，我本是堂堂一国太后，向天下至尊，可没想到这皇位最后却落到了自己父亲手中。长儿是名正言顺继位的，谁敢抢这个皇位便是我最大的敌人。你竟然打我，我是太后，我是你母亲。被女儿误会贪权就算了，还当场抓包曾许诺只爱她一人的皇上，在床上抱着其他宫女。皇帝抱着我时一直在我耳边私语，说我肌肤胜雪，柔如凝脂。住口！你是尉迟文姬，你是文姬。若不是你们，我母亲不会死，我父亲不会死，尉迟家就不会家破人亡，我祖父更不会死。不要！你为何非要将他给逼死呢？朕想问你，你如此的怒不可遏，到底是因为文姬她居心叵测，还是因为朕宠幸了她？唉，不过让伽罗最心碎的还是来自最爱之人的误解。这是特意为皇后准备的，我如何能喝啊？是因为知道这红豆汤有毒，是吗？想必那尉迟文姬也是你安排的，是吗？没错，我忍辱负重，我尽心尽力的伺候你，为的就是今日。是你害了我父亲，害了我夫君，害了我大哥，还有尉迟文姬，都是你害的。我们尉迟家的悲剧都是你和杨家一手造成的。你听母后说，不做皇帝或许更得安稳啊，允儿。不，我要做皇帝。我是皇帝，我不是你的儿子，没有你这样的母亲，没有你这样的母亲。他疯了，您满意了吗？一个人若无法担此大任而强行令其上位，就是把他往绝路上逼。你不配做他的母亲。人都怪我不该沉默，是沉默该勇敢，是软弱。